80第一维修师拿着单价5分钱收的100枚鸡蛋，去供销社单价6分钱一个回收，一趟就挣了10块。一次10块，我一个月能跑30次，那就是3000块。这生意真是稳赚不赔。食品厂后勤部是收农村鸡蛋的，而且比供销社收的价格高1分钱。你可别小看这1分钱，一个鸡蛋1分钱，100个就是1块钱了。只要让大队长开一封介绍信，并且答应分一些给大队长，这就成了大队与食品厂的合作，一个月10块钱还是能挣到的。当家的，你怎么知道食品厂收鸡蛋是6分钱一个？去给他们工厂修过大喇叭，还有电视机，跟后勤部主任协调时得知的。本来赵毅想做这事，可没有合适的人手，但是现在他觉得大舅家倒是可以做。那你不跟表哥明说，他能明白这么多弯弯绕？现在还早，他都没发工资，拿啥去跟人家走动？靠一张嘴吗？赵毅能做的已经尽量做到最好了，不可能什么事都要赵毅去帮忙铺路。当家的，我跟你说个事，厂里后勤部的小王对李芳好像有意思，经常送东西给我，还有彭一局，想约我们一起去看电影，让我们帮他在李芳面前说好话。这不很正常吗？李芳现在是正式工了，娶回家不需要担心工作住房问题，也不需要自己家里想办法安排工作。中午休息后，张静就朝着制衣厂走了过去。小张，你跟我来一下。我都催了几次了，今天后勤部才找到合适的房子，下午你们3人就去看看厂里安排的住房。对张静这个有些天然呆的朋友，文静很喜欢，哪怕大张静10几岁，还是把张静当作自己的朋友一样，相处的比较愉快。我竟然还能再分个房子。得知消息的3人脸上此时别提有多开心了，恨不得马上就搬进属于自己的房子。当家的，为什么咱家有房子住了，厂里还给我分房子？厂里可不管你有没有房子住，只要是工人就得解决住房问题。这样咱们就有2套房子了。当家的，你说拍电报为什么那么贵啊？你们去拍电报了？本来想要拍电报的，可一听那价格就放弃了。小芳请假回去了，准备把这好消息告诉家里，顺便请爸妈还有大哥叫来城里。喜欢李芳的王建国同志请妇联同志给李芳做思想工作了。小芳说这么大的事得家里过来做主。王建国是制衣厂后勤部工作人员，也是正式公一名，家里条件也还不错。赵毅点了点头，这些事可不归赵毅管，自己也帮不上什么忙，顶多结婚了自己去吃喜宴就行。第二天，赵毅正在修电视机，李德全一家人往赵毅这边走了过来。小易，李叔、婶子、小超，吃过饭没有？没吃，我回家给你们做。不用那么麻烦，我们过来是为了小芳那丫头的事，顺道过来看看你跟张静那丫头，那丫头都快生了吧？这些鸡蛋你拿着给她补补身体。还劳烦婶子挂念，还有2个月应该就要生了，到时候给你们送红鸡蛋吃。那你先忙，等晚上来他们分在新房子这边吃顿便饭。李德全脸上的笑容怎么也止不住，以后自己孙子可就是城市人了，不管是读书还是干啥都方便，以后还能接替自己老娘的工作。想到这些，李德全就觉得自己老伴有先见之明。对了叔，我听运输部那边人说现在要招工，不解决户口问题，不解决粮食问题，更不解决住房问题，一个月14块，不属于临时工，也不属于工人。超哥你愿不愿意去？真的？李超顿时来了兴趣，他也不想跟媳妇分居，尤其是隔那么远，1个月才能来探望一次。运输部就在前面不远处，这边直走转弯就能看见，就在汽车站旁边。李德全一家人顿时脸上的笑容更盛了，二手市场也不去了，直接去了运输部门口，果然看见门口大红纸上写的招工要求。同志你好，我们是看见门口招工进来的，请问不是城里户口能做这活吗？上面写的是你们都看清楚了吗？我们可不帮忙解决户口问题、粮食关系，更没有宿舍以及住宿。至于是不是城里户口，没有硬性规定。都看清楚了，不需要单位帮忙解决这些问题。行，那你回去拿着大队的介绍信过来，我们给你办一张临时工作证，但这证只是管你在村里来上班，不需要每天给别人看介绍信的。李超马上就把介绍信拿了出来，这是一家人出门前准备好的，哪怕李德全是大队长，出门也得有介绍信。看来对方是有准备而来的，这次就是抱着入职的想法来的。工作人员也不耽搁，马上就将一张临时工作证交给李超。看着李超有了工作，李德全这脸上绽放出花一样的笑容。对了，忘记给你说了，虽然我们不解决粮食关系，但中午管饭、6两粮票以及菜票在我们单位食堂解决。你是特殊工人，食堂不会收你的，只要不浪费就行。明白明白。接下来你跟着我去财务科登记就行。去吧小超，晚上下班后你去赵姨家找我们。好的。
爸，你们先去忙吧。赵毅下班回到家，准备收拾一下屋子，再去制衣厂家属楼。随后就听见了敲门声响起。老五来了，快进屋坐。吃过饭没有？还没呢。走，去国营饭店搓一顿。今天傍晚我们都要去帮忙暖房，家里还没准备晚饭。赵毅说着，就带着赵老五来到国营饭店，给赵老五点了一份红烧肉，一碗豆花汤，几个窝头。一哥，你去忙你的，不用管我。吃完饭我就回去了。那几条鱼是苏之清托我送过来的，还有泥鳅也是，说你们在城里吃鱼要花钱买，那些鱼都是他自己抓的，不要钱。